就是因为我们学校处在整个乌鲁木齐市的南边，然后大风从山里刮到城市的时候，我们学校是必经之路，稍微瘦一点的直接就给吹倒了。然后风停了之后，失物招领处全都是我们同学遗失的什么眼镜啊、校卡啊、钥匙这类的东西。